学聚会后，我更清楚你在我心里有多重要了。你跟他睡了是吧？你臭不要脸！我妈说的对，你说的就是偷人我们家钱了。你妈混蛋！我什么时候看到你家钱了？我换你家钱了吗？你没换我家钱吗？我换你家是钱了。你现在住的房子不是我爸给的吗？你抽的烟，你喝的酒，不是我爸给的吗？啊！你经常应酬送的礼，不是我爸给的吗？你哪一样不是？是我要的吗？是我要的吗？我这时候要你妈钱了？你们家就势力，就知道钱钱钱。我赚钱的时候，你花过我钱没有？干什么？你别动手！别动手！你打你打你打！你打你又不敢打你是吧？你再动我把家砸了！你以为我不敢是吗？你以为我不敢是吗？啊！滚！滚！我再也不会进这个家，再也别回来，我再也不想看到你，我再也不想看到你爸妈那个臭脸，操！试着习惯你的以后，只是柔软梦是星空，操！过不下去了，咱俩就离吧。离婚了，孩子算谁的？孩子你养得起啊？我们谁养得起？你跟我说清楚，你啥意思了？你要是怀了我的孩子，为什么不告诉我了？你行虚是吧？行虚？你是不是人了？畜生！你回来！你跟我说清楚，这孩子是谁的？你有病！有病！有病！说话！是谁的？不是你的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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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试着慢慢接受。试着习惯你的以后，只是柔软梦是星空，迷失在梦中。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感受你曾感受的心痛，孤独的夜捧着天空。存在的时空。